黄金广场作为龙年灯会的起点，以古代海洋创世神话起源为灵感，取材《山海经》中的蓬莱仙岛，开启海经篇的讲述。蓬莱仙山缥缈空灵，仙山倒立悬置，并结合镜面元素打造镜花水月的缥缈空灵感，呈现出一个奇幻瑰丽的深海仙境乐园。猪肝之树，珠光宝气，仙岛上猪肝之树丛生，树枝形如五彩斑斓的珊瑚，树上珠玉果实琳琅，据说十枝可延年益寿。仙鱼守护深海藏龙，海底世界由象征蓬莱三仙的福禄寿三条仙鱼守护，游客可以穿行其中，路线宛如 C 形龙，意为藏龙。黄金树金韵亨通，蓬莱仙岛与金光闪闪的黄金树遥相呼应，为川流不息的人们送去祝福，祈愿新年金韵亨通，平安喜乐。